做花生旗第10，做花生旗真美丽，处处色彩形象和谐，四季变化，加添环境活泼，丰富物产气味赞。可惜受到任意破坏，空气水源失去清净。若课主担起管家责任，恢复管理较建设。第2，做花生旗真美好，种种族类文化灿烂。东西南北加添情景趣味，特殊口味好料理。可惜受到故意煽动，区域互相失去平衡。若课主担起厝边功能，联络互相较配合。第3，做花生旗真美善，人人快活，纯真和气。男女老幼加添心境温暖，性情差别，人缘好。可惜受到随意宣发，社区人际失去安宁。若课主担起仆人角色，守望亲睦搁照应。第4节，做花生旗真美妙，心心相印，表达亲密。左右前后加添处境活泼，大细关家拢自在。可惜受到有意扰乱，心灵混沌，失去安息。若课主担起痛心思命，关怀大道，甲分享。